为什么把三家分晋作为春秋和战国的分水岭？为什么司马光以此作为《资治通鉴》的开篇之作？它是怎么发生的？对后来的历史又有什么影响呢？本期视频，我们就一起走进三家分晋。三家分晋是指一个
春秋和战国的分水岭，除了我们上期讲的三家分晋，还有田氏代齐，都是卿大夫夺取君主权力，破坏周朝礼制，而周天子无力维护，导致战国纷争的标志性事件。本期视频，我们就一起走进田氏代齐。田氏代
公元前260年，长平、秦赵两国在这里爆发了大规模的战役。只是谁都没有想到，这场战役会以如此惨烈的结局收场。赵国伤亡45万，数十万赵军被坑杀，秦国60万军队伤亡过半。两国的主帅也结局不同。白起一战封神，被人称为人屠。赵括为他单独发明了一个成语“纸上谈兵”。本期视频，我们就用沙盘推演的方式，还原这场大战的始末，重新了解这场中国历史上规模最大的歼灭战——长平之战。先来了解一下这场战役发生的背景。秦国国君秦昭襄王，也就是芈八子的儿子，秦始皇的曾祖父。他任用范雎，采用远交近攻的策略，将韩、赵、魏作为歼灭的目标，同时与齐国、燕国、楚国等保持良好关系。公元前270年，秦国越过韩国进攻赵国，被赵奢击败于燕余，损失惨重。既然赵国不好惹，那就攻打韩国。公元前264年，白起进攻韩国的行程，夺下5城，杀敌5万。公元前263年，白起又大败韩军，攻取了太行山以南的南阳，断绝了韩国本土与上党郡之间的交通要道。公元前262年，白起奉命进攻韩国的野王县，野王被迫投降秦国，使韩国本土通往上党郡的井状地带被完全切断，韩国被一分为二，上党成了韩国的一块飞地。韩王非常恐慌，决定与秦国议和，将上党郡17座城池献给秦国，以求秦国退兵。秦昭襄王非常高兴，便答应了韩国的议和条件。可是谁能想到，两个国王达成的协议却被小小的太守给搅黄了？怎么回事呢？协议谈成后，按照流程，韩王派人前往上党，命令上党太守靳头将上党移交给秦国。没想到被靳头严词拒绝，他宁愿与上党共存亡，也不愿意献出上党。韩王一气之下便罢免了靳头，另派冯亭去接任上党太守。结果冯亭到任后也不愿意归降秦国，他与上党民众经过商议，决定把上党献给赵国。他想的是，如果赵国接收了上党，秦国肯定不会善罢甘休，很可能会出兵攻打赵国。到时候韩赵联军一起对抗秦军，或许上党就能保住了。对于赵国，这是天上掉馅饼的，还是掉陷阱呢？赵孝成王也拿不定主意，马上召集群臣商议。有人支持，也有人反对。持反对意见的是他的三叔平阳君赵豹，他认为接受上党带来的灾祸要比得到的好处大得多，因此不支持接收上党。持支持意见的是他的四叔平原君赵胜以及赵宇，他们认为赵国连年用兵也不见得能取得一城一池，上党郡可是有17座城池呢，不要白不要。何况即使秦国派白起来攻打上党，赵国也有廉颇呢，廉颇在野战中是打不过白起的，但防守是没问题的。于是赵孝成王最后拍板接收上党，随即封上党太守冯亭为华阳君，派赵胜率5万赵军去接管，同时令廉颇带兵去驻防。上党被赵国给截胡的消息传回秦国，秦昭襄王大怒。公元前261年初，派兵攻占了韩国的勾氏和龙氏，威慑韩国。公元前260年初，命令左庶长王和率领军队攻打上党。长平之战一触即发，双方的第一个目标是高平关。秦国从2个方向进攻上党，一路军队从河东出发进攻端氏邑，另一支军队则从南向北进攻高都，两面夹击高平关。可是从南边出发的秦军却遭到了韩国军队的抵抗，延缓了秦军的进军速度，这就为廉颇赢得了一点时间，他抢在秦军之前到达了高平关。随即在高平关一带建立了第一道防线——空仓岭防线。空仓岭防线是以高平关为中心，向北延伸到长平关西侧的丹朱岭，向南延伸到无神山、月神山一带，南北长约40公里。这里山势陡峭，易守难攻。高平关则建在唯一可供大部队行军的道路上，重兵把守。秦军想要翻越空仓岭，就必须打下高平关。在高平关的东侧，廉颇又修建了南北2座章城，与高平关形成犄角之势。
并在这里屯有重兵，随时准备驰援高平关。3条河谷的交汇处又修建了光廊城，光廊城4山环绕，易守难攻，同时也是空仓岭防线重要的后勤补给点。虽然仓促而成的防线抵御能力还是很有限的，而且赵军要面临秦军从2个方向的攻击，但是第1道防线又为廉颇在丹水流域构筑第2道防线争取了时间。廉颇的策略就是层层防御，打不过秦国就用持久战拖垮秦国。第2道防线是丹水河防线，光廊城东侧就是丹水。廉颇在丹水东侧修筑了30里长的防御工事，以泫氏为中心，向北一直延伸到丹朱岭上的长平关，向南延伸到蒲水与丹水的交汇处，用于扼守北上的2条通道。大凉山是丹水东侧的战略要地，是周围数十里的最高点，向东北可以看到固关，向西南可以看到空仓岭，因此这里成了廉颇的大本营和粮草辎重的囤积地。第3道防线是百里石长城防线，这是赵军的后路，也是保卫上党和邯郸的最后1道防线。这样，赵军就完成了3道防御体系。双方的第1场战斗发生在空仓岭以西的玉溪河谷。公元前260年的农历4月，赵军的前锋与秦军的侦察兵遭遇，双方激战，赵军的皮将被秦军的侦察兵斩杀。6月，秦军一举攻破了高平关，紧接着又攻破了南北张城。赵军试图在光廊城加固防线，抵御秦军，但是没有成功。王和一举攻占了光廊城。至此，赵军在空仓岭一带呈犄角之势的第1道防线全部落入秦军之手。廉颇将所有军队撤退到丹水东岸，以丹水为依托，全力加固第2道防线。王和则沿着丹水西侧布防，与赵军隔河对峙。廉颇依靠大凉山和韩王山这2个制高点，丹水西岸秦军的一举一动都在廉颇的掌握之中。纵使王和多次挑战廉颇，廉颇始终坚守不出，秦赵2军在丹水两岸陷入了僵持态势。而这一对峙就是2年多，双方都投入了数十万大军，后勤补给消耗巨大，双方都处于骑虎难下的境地。这种对峙局面让秦赵2国都面临着缺粮的问题，但双方都不能让对方知道自己缺粮。廉颇在大凉山上建了很多粮仓，并从北面源源不断地向大凉山运送粮食。其实里面都是沙子，是故意给秦军看的，以此来迷惑秦军，稳固军心。因此，后世将这座山从原来的摩天岭改称为大凉山。王和也在空仓岭建造了大量的粮仓，其实里面也都是空的，做出一副粮草辎重十分充足的假象给廉颇看。后世也将这座山从原来的老马岭改成空仓岭。秦昭襄王和赵孝成王都承受着巨大的压力，就看谁能破局了。首先是赵国沉不住气了，赵孝成王与楼昌、于青等商议对策，甚至想亲率大军与秦军决一死战。楼昌认为这样做无济于事，应该派使臣去秦国议和。于青则主张先派使者携带财宝去游说楚国和魏国，使秦国汇聚各国合纵抗秦，然后再去议和，秦国才有可能答应议和。结果赵孝成王采纳了楼昌的建议，派郑珠前往秦国议和，于青一再劝谏，赵孝成王拒不采纳。实际上，秦国的确担心赵国与其他国家联合抗秦，那样会让自己腹背受敌。面对赵国的求和，秦国将计就计。郑珠到达秦国后，秦国对其进行了隆重的接待，并有意向各国宣传秦赵和解的消息。各国在得知秦赵已经和解的消息后，对赵国完全丧失信心，马上划清界限，导致在后来的战争中，赵军被围，没有国家愿意解围，赵军无粮，没有国家愿意借粮。接下来到秦国出招了。秦国也想尽快结束战争，之所以无法结束，就是因为有廉颇在。既然从战场上找不到办法，那就从其他地方想办法。范雎派人携带重金到赵国实施反间计，大肆宣传廉颇老了不敢出击，马上就要投降的谣言，并说秦军现在只要想到赵奢就害怕。秦国最担心的就是用赵奢的儿子赵括取代廉颇，只要赵括来了，秦国恐怕就要失败了。
结果赵王果然上当。一方面，廉颇一直坚守不出，赵国的国力被消耗得差不多了；另一方面，赵括之所以名气大，是源于他的父亲赵奢。当年燕羽之战，赵国大将廉颇、乐成等人都认为燕羽不可救，唯独赵括的父亲赵奢认为可救，于是赵王派赵奢领兵去救援燕羽。结果赵军一举击败了秦军，狭路相逢勇者胜，就是出自此战。赵奢一战成名，被赵王封为马步君。赵括从小熟读兵法，没有人能辩论过他，包括他的父亲。秦国得知赵括为长平主将，也秘密地将白起派往长平战场。这个任命是绝密的，赵国并不知情。在丹水与野川河之间有一条巨大的黄土梁，叫做西山岭。秦军以这条土梁为依托，修建过一条防御工事。白起到任后，命令加固这条防御壁垒。赵括抵达前线之后，并借了廉颇的战略思想，更换了大量的将领，将大军驻扎在韩王山西侧的丹水河附近，准备从这里渡河攻击秦军。白起也在长平悄悄地排兵布阵。他先给赵括送了一份大礼，他故意安排秦国的进攻被赵国打退，赵国出战告捷，赵王大喜，督促他速战速决。赵括也认为兵贵神速，趁着秦国刚打败仗，士气未稳，赵军乘胜追击，秦军必败。于是赵括一声令下，赵军全部精锐渡过丹河防线，与丹河西岸的秦军展开激战。此时白起早已派出了2支骑兵，一支是25000人，沿着秦川水而上，翻越仙公山，绕到赵军百里石长城的背后，目的是封锁长平关，至固关一线，切断赵军的粮道和援兵。另一支5000人的轻骑兵从大凉山附近的炫氏突击渡河之后，沿着小东仓河谷向东北方向实施穿插，目标直指固关，一举打通了炫氏到固关的通道，将赵军的主力部队与后勤补给部队一分为二，截断了赵军主力的粮道。2支骑兵完成合围之后，秦军佯败，固守壁垒。赵括意识到被围后，率军突围，连续猛攻，秦军损失惨重，但赵军一直无法突破秦军的纵深壁垒，同时又与大凉山南线部队失去了联系。赵括只能被迫放弃进攻，开始渡河坚守。白起则派出轻兵不断骚扰赵军的营垒。此时秦军主力沿着丹水、小东仓河、百里石长城形成包围圈，几十万赵军主力被包围在韩王山一带。秦昭襄王知道赵军被围后，亲自赶到河内，下令给河东和河内15岁以上男子全部升爵位1级，开赴长平战场，阻断了赵国所有的救援企图。赵军在长平的主力部队兵多将广，但是缺少粮草辎重，大凉山南线部队具有大量的粮草辎重，却兵力不足。赵军多次强行突围，与秦军展开惨烈的血战，以至于秦军死伤过半。可是不久，赵军主力就断粮了。赵军先是吃尽了战马，然后军营里出现了杀掉同伴、冲击的惨烈景象。就这样，赵军顽强地抵抗了46天。最后，赵括亲自率领还可以行动的士兵强行突围，被秦军乱箭射死。主将一死，数十万赵军被白起诈降。赵军投降后，白起将240个年纪较小的士卒放回赵国报信，其余的数十万赵军全部被坑杀。至此，为期3年的长平之战结束。这场战役，秦赵双方投入的总兵力近100万之众，如此大的规模和如此长时间的大战，古今罕见。赵军全军覆没，赵国几乎家家带笑。秦军虽然赢得了战争，但也死伤过半，可以说是惨胜。本期视频就到这里，感谢观看，下期再见。孙膑和庞涓围魏救赵、田忌赛马，这些故事大家都不陌生。那这些故事是在什么样的历史背景下发生的呢？和鬼谷子、墨子、魏武卒又有什么关联呢？本期视频我们就一起走进围魏救赵。3加分。
魏国人才济济，但他重用庞涓，而放走了孙膑，导致桂陵之战和马陵之战的失败。在孙膑逃亡齐国的6年前，他不听公叔痤的建议，又放走了公孙鞅，就是后来大名鼎鼎的商鞅。结果商鞅在秦国得到重用，使秦国后来居上，走向强盛之路。本期视频就到这里，感谢观看，下期再见。商鞅变法我们都耳熟能详，那么商鞅变法是在什么样的历史背景下发生的？他的变法历程又是怎样的呢？本期视频我们就一起走进商鞅变法。我们先来了解一下商鞅变法之前秦
分晋。到了三家分晋之后，他们各自所拥有的土地，一方面是根据战略需要进行征伐，或者是相互更换城池等方式获得的；另一方面，则取决于各个城池的主人与三家的宗亲关系来决定是投靠哪家。毋庸置疑的是，所有城主都是跟随自己最亲的那一家，哪怕是中间隔着其他人。理解了以上内容，也就比较好理解不相连的飞地要怎么管理了。事实上，并不需要管理，所有分封出去的城池，城池的主人拥有所有的权利。下期再见。商鞅变法之后，秦国日益强盛。在经过围魏救赵的桂林之战和马陵之战之后，曾一度称霸中原的魏国开始衰落，齐国则趁机崛起。楚国在吴起变法之后，成为了南方唯一的大国。至此，魏国一家独大的局面被打破，取而代之的是秦、齐、楚，群雄并起，谁也制衡不了谁，战国的形势变得错综复杂。在这种形势下，各诸侯国为了生存，都积极地开展外交策略。与此同时，也出现了一批特殊的人物，他们游走于各国之间，或主张南北合纵以抗秦，或东西连横以牵制各国。历史上称他们为纵横家。本期视频，我们就一起走进合纵连横。公元前329年，楚威王亲率大军打败齐国之后，又来攻打魏国。如果魏国战败，那么齐国和魏国
最终统一天下打下了坚实的基础。因为四处树敌，秦惠文王一死，张仪的政治根基也就彻底动摇了。秦国新的君主秦武王从做太子时就不喜欢张仪，其他诸侯国听说秦武王与张仪不和，都又纷纷的背叛了连横政策，恢复了合纵联盟。张仪自知树敌太多，没有秦王的保护，害怕被杀，最后设法逃到了魏国，出任魏国的国相，1年后去世。至此，合纵连横的第一阶段到此结束。本期视频就到这里，感谢观看，下期再见。她是中国历史上第1位太后，她通过传奇的经历，一步步走向秦国权力的顶峰。她大权独揽，为秦国的稳定和东出做出了重要的贡献。本期视频，我们就一起走进大秦崛起之宣太后芈八子。
下期再见。在宣太后主政期间，平定内乱，重用白起，在伊阙之战中大败韩魏联军，进攻楚国，攻占了楚国的都城郢都，用他自己的方式灭掉了义渠。同时，他重用弟弟魏冉、芈戎以及另外2个儿子公子亏和公子服，造成了天下只知有太后和四贵，不知有秦王的局面。而此时，因为一个人的到来，改变了这一切。本期视频，我们就一起走进大秦崛起之远交近攻。公元前270年，魏冉准备派兵攻
赵括死后，白起将赵国剩余的40万人全部坑杀，只留下240个年纪小的士兵回国报信。具体战争详情，请看之前的视频沙盘推演之长平之战。长平之战胜利后，白起将秦军分为3路，继续扩大战果。第一路由王和率领攻占赵国的疲劳，第二路由司马耿率领夺取太原郡，第三路由白起亲自率领攻打赵国的都城邯郸，准备一举将赵国灭亡。那么赵国能被灭亡吗？我们下期继续讲邯郸之战。本期视频就到这里，感谢观看，下期再见。公元前260年，在长平之战中，白起坑杀了40万赵军，致使赵军全军覆没，国内空虚。白起乘胜追击，亲率大军进攻赵国的都城邯郸，准备一举攻灭赵国。本期视频，我们就一起走进邯郸之战。白起准备亲率
战败了秦国，邯郸之战结束。这是东方各国合纵抗秦的首次胜利。而这场战役以及之前的长平之战，也让秦赵双方都付出了惨重的代价。那么之后的赵国和秦国又经历了什么？周王室是怎么灭亡的？本期视频，我们就一起走进大秦帝国崛起之周朝灭亡。公元前251年，